吃烤串好累啊。果然轻松很多。重重先提一杯，新年快乐！吃烧烤就馋这口炒泡面啊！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就要吃烧烤。晚好，我是虫。友友们，来东北就吃烧烤吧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店随便找一家就很好吃，根本不用做攻略。这个面包看起来不错。哎，你好，2个。看一下这家店的价格：羊腩肉、原味羊小串、羊腰子来一串，雪花牛肉、牛胸口、外脊筋、瘦牛、牛肋肉、牛油边、筋皮、熟筋、实蛋、鱼头来一个。这边还有推荐的吗？鸡肉串，但是我感觉你们2个人是够吃的。还有朋友没来呢。还有人是吧？几个人？不确定。那这些油泼新款再来一个。2串毛肚做的好。那这个来一个生虾炒方便面，我想吃老雪1瓶。这瓶好酷哦，这个就是沈阳人最爱的老雪。重重先提一杯，新年快乐！真的很好喝，是在东北它更好喝了吗？这2天有一个总结，就是你们来东北这个内搭一定要穿的好看一点，因为但凡进了这个室内都得脱，千万不能穿秋衣就出来了。送上来的时候，这个油还在吐泡泡，油冒胸管，油冒心管，一口香迷糊了，又脆又嫩的，有一种水煮特有的香味。生烤外脊筋，我觉得得上一串吃一串，这个东西恨不得守在炉边吃。每咬一口，它都在嘴巴里滋滋冒油。外壳是焦脆的，这是咱家的羊腩肉特色。外面那层硬壳特别好吃，里面又在爆汁，分不清楚了。我告诉你，瘦牛这是羊肉串，这个是牛肋肉筋皮儿，这是熟鸡，这是羊肉串，这是牛油边2串毛肚。这个是啥来着？嫩啊！雪花牛肉。这倒是吃不出雪花，但是仔细看的话，能看到它的雪花分布。这是筋皮和熟筋，它带着小褶子。就好像是吃到牛肉带筋的部分，韧脆的，这串把盘子都粘住了。特别软糯粘嘴，吃进嘴里像是肉感的糯米团子。牛肋肉，肉块的摆放位置都是一块肥一块瘦的。羊肉串，小串从里到外都是脆脆的。其实今天点这么多烤肉，它就分2类：脆嫩型和爆汁型。这个就是爆汁型。东北烤肉串分的特别细。这个是胸口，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。胸口已经烤得很干巴了，吃起来没这么油，像是把猪肥油做成猪油渣的口感。尝尝鸡肉串，看起来就贼嫩。对。而且它出锅前的上1秒刚熟，被甜甜的调料腌过了，这好喜欢哦，感觉比牛肉还好吃。巨嫩，咬开都是水汪汪的，嫩但是又有明显的鸡纤维，已经分不清哪串是哪串了。爆油型，这很有嚼劲，感觉能嚼1个晚上。有看得出来的油吗？烤串一定要趁热吃，这串长这样也是带着筋的。因为我们这边的卖，咬下去那个油的部分酥酥的。这个
这份是什么？有点肥，有点瘦的。啊，你也看不出来了。这是牛肋肉，这一口。这个刚才吃过了，烤实蛋。这几天爱上了烤实蛋，感觉他把鸡蛋黄放大了，都长得一样，他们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这个我知道，羊腩肉。羊肉普遍都偏水灵一点。这个好像才是胸口。好像喝了一口黄油，胸口就是一串牛油小饼干，这几串都是毛肚，给它搅拌搅拌，沾上了黏糊的酱汁。吃这个好像吃生鱼片一样，芥末味还挺足的。毛肚这样吃像是螺肉，海螺的螺。生呛虾，这样才能看清楚，剥好的生呛虾窝。这盘的上面就是只打天灵盖的，配炒泡面吃。吃烧烤就馋这口炒泡面啊！吃完烧烤，喝完老雪，来碗炒泡面。我感觉我现在就是沈阳当地人，这个虾太给力了，得就着主食吃。都薅下来，一口虾，一口泡面。太搭了，面和虾都更好吃了。生腌泡面，来一口嘛，来。怎么样？还行吧。来口烤茄子，我一直觉得在烧烤店吃茄子不是在吃茄子，是在吃大蒜。试一下这个羊腰，羊腰这个东西，你不能细品，嚼两口得赶紧吞下去。吃烤串好累啊！就这样。这样行。果然轻松很多，就是挺费装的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也喜欢今天这顿饭的话，不要忘了点赞、评论、收藏哦。我们下顿饭见，拜拜。俺转场了，我觉得昨天吃的这家更好吃，烤鸡皮，好吃，很好吃。这个才是我喜欢的胸口油，可肥了，嘎嘎滋油。带肥带筋的，好吃活了。